闹钟是一个电唱机，每天晚上唱永安曲哄弟弟睡觉。电唱机是一部闹钟，也可以叫做叫我起来。闹钟是一部洗衣机，每天都全家的衣服洗得干干净净。妈妈还是一个管家婆，每天管我没有眼睛有刷牙，管姐姐有没有写功课，管爸爸有刮胡子。妈妈是一个管家婆，管没有眼睛有刷牙，管姐姐有写功课，管爸爸有没有胡子。闹钟是一部电唱机，夜天晚上唱摇篮曲哄弟弟睡觉。妈妈是一个洗衣机，每天晚上唱摇篮曲弟弟睡觉。